大家好，欢迎来到以色列实时中文报道。8月23日新闻头条：总理加快攻取加沙城，黎南建川普经济区，美转移萨德至以，伊海运遭网络攻击。国防部官方消息，总参谋长视察犹萨战区。总参谋长扎米尔上将视察了犹萨战区，在视察时，他表示，如今犹太和撒玛利亚市的部队已经遍布各地，以确保军队能够持续自由行动。他强调行动仍在进行中，未来几天以军将扩大在加沙的行动范围，并将以负责任的方式保持警惕，随时准备，并在作战中保持敏锐。哈雷迪社区中的不同声音。21日晚，在贝特谢梅时为哈什莫奈母女士兵举办的支持活动。总理批准攻取加沙城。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确认已批准以军攻取加沙城的计划，并要求加快推进。总参谋长扎米尔上将表示，以军已在加沙城周边布防，更多部队正在集结。扎米尔表示，我们的任务是解救人质和击败哈马斯，在任务完成之前，我们不会停歇，这是国家未来和社会价值所必须的。卡茨警告哈马斯。以色列国防部长伊斯雷尔·卡茨宣布，政府已正式批准以军作战计划，很快加沙的哈马斯凶手和强奸犯头顶将打开地狱之门，直接到他们接受以色列的停战条件，主要是释放所有人质并解除武装。若不接受，正如我承诺的，作为哈马斯的首都，加沙将变成拉法和贝特哈嫩。他强调，这一承诺必将实现。川普全力支持以目标。内塔尼亚胡表示，美国总统川普完全支持以色列控制加沙城，以消灭哈马斯的军事目标。他强调，即便哈马斯在最后时刻同意停火，以色列也将继续控制加沙。他补充道，我们正处于结束这场战争的关头，同时应对来自伊朗及其代理人的7条战线。当战争结束时，我们将有许多机会扩大和平协议。内塔尼亚胡拒绝8国。内塔尼亚胡拒绝国际社会施压建立巴勒斯坦国。他表示，我们不会自杀，在以色列心脏地带再建立一个巴勒斯坦国，因为加沙已经是事实上的巴勒斯坦国，而他们在那里做了什么？哈马斯伏击经过。据军事记者多伦卡多什报道，哈马斯伏击以军的袭击由约15名恐怖分子小队发动，目标是一处基菲尔旅的连队防御阵地及小型基地哨所。在此之前，以军已在汉尤尼斯西部马根奥兹区域驻扎数周，持续展开突袭行动。恐怖分子从距离哨所40至50米的隧道口突然出现，并分为3支小组。袭击开始时，恐怖分子首先击毁了监控摄像头，导致监控失效。国防军士兵在敌人已进入哨所后才发现渗透。第一支敌方小队约6至7人，绕过土堤抵达一处建筑，以军副连长和多数战士正在其中休息。2名恐怖分子进入建筑，在排长的迅速警示下，士兵们从睡梦中惊醒，投入战斗。恐怖分子小队向士兵开火，并投掷手榴弹，双方在建筑内展开激烈交火，部分恐怖分子被消灭，剩余人员撤退。以军指出，士兵们虽被突然唤醒，但表现出色，能在极短时间内进入战斗状态，成功消灭敌人并迫使其撤退。事态警报发出后，所有必要命令被立即执行，装甲部队和空军随即派出。哨所内，一名坦克排长发现恐怖分子发射火箭筒攻击建筑，他随即指挥机枪手发射3发炮弹，消灭3名恐怖分子。另一辆坦克随后抵达，
坦克驾驶员发现一名正持火箭筒下跪的恐怖分子，并直接将其碾压。至此，以军部队共消灭6至8名恐怖分子。另一支7至8人的恐怖分子小组则在更远处发射迫击炮，试图阻止以军增援到达。国防军坦克发现一名试图进入隧道口的恐怖分子，并将其消灭。其余恐怖分子可能逃回隧道。随后，以军持续清理作战区域，发现敌人沿撤退路径布置炸药，企图伏击追兵。整个渗透与战斗过程约持续10分钟。随后，以军又花了3小时仔细清理作战现场。被消灭的恐怖分子遗留下来军用背心、卡拉什尼科夫步枪、先进火箭筒、各种手榴弹、炸药、爆破装置及一副担架。以军研判该担架意在用于绑架士兵。约2个月前，以军已找到恐怖分子所用的地下通道，并对附近一个隧道口进行了定点摧毁。该隧道口被封，但整条地下通道并未彻底毁坏。恐怖分子只需在附近新打开一个出口，便能再次利用该通道渗透。哈马斯火箭弹袭击。哈马斯从汉尤尼斯纳赛尔医院附近向一条用于运送人道援助的通道发射火箭弹，火箭弹未击中目标。外界质疑，在所谓饥饿背景下，哈马斯为何攻击援助车队？加沙援助与水源。以色列将修复通往加沙的直接供水管道，以增加加沙南部的水供应。预计80万加沙人将被转移至此，以准备进攻加沙城。同时，以色列正研究减少北部加沙的供水量，以推动平民撤离战区，并遵循国际法限制。尽管加沙堆积着废弃食品，且援助卡车持续遭劫持，联合国旗下的综合粮食安全分类组织预计今天将在加沙城宣布出现饥荒。此举被认为旨在制造国际舆论压力。伊朗局势。作为自与以色列战争以来首次大规模军演的一部分，伊朗发布通告，自8月21日至8月31日关闭波斯湾西部空域，并进行突击军事演习。演习包括弹道导弹试射，导致区域航空交通严重受阻，至少2班从巴格达国际机场飞往德黑兰的航班被取消，其余航线均无限期推迟。另有报道称，德黑兰及伊朗西部受到严重 GPS 干扰，进一步加剧空中不稳定因素。此外，伊朗还遭遇了史上最大规模之一的网络攻击，目标是其海运部门。黑客组织风口实验室宣布，已控制超过100艘伊朗油轮和货船的关键通信系统。此次行动使岸基通信链路与船载跟踪软件双双瘫痪，导致船只与外界失去联系。网络安全专家解释称，该组织直接向船舶网络植入恶意代码，迫使其内部系统完全关机，不仅切断通信，还使船只丧失航行追踪功能，因此在繁忙航道中造成安全风险。此次攻击凸显出伊朗在进行军演和导弹试射的同时，对网络战的脆弱性日益加深。美转移萨德系统至以美国陆军已将萨德高空末端防御系统从阿联酋转移至以色列，表明其为可能与伊朗的新一轮升级做准备。此外，一架此前与武器运输有关的阿联酋伊尔76运输机降落在以色列拉蒙机场，被认为是首次此类飞行。该系统的到来大幅强化了以色列的导弹防御网络。美欧外交行动。美国驻以色列大使麦克哈克比警告称，任何欧洲对巴勒斯坦的承认都将触发以色列宣布对犹太和撒玛利亚部分地区的主权。他强调，此举将破坏现有协议，
并构成违反奥斯陆协议中关于单方面行动的规定。美提议在黎南建经济区，美国提出在以色列边境附近的黎巴嫩南部建立川普经济区，以防止真主党重新建立军事存在，并通过促进经济发展与稳定来削弱其影响力。沙特和卡塔尔已承诺在以色列撤军后投资重建边境地区。华盛顿希望通过发展和贸易保障以色列北部边境安全。作为计划的一部分，美国要求以色列缩减非紧急的军事行动，以给黎巴嫩政府更多空间推动真主党解除武装。此外，以色列也被要求考虑从一个军事前哨撤离，以推动该计划进展。也门无人机被拦截，加沙地带附近社区警报响起，应有敌对飞行器入侵信号，尽管起初认为是来自加沙的威胁，以官方随后确认无人机来自也门，在抵达目标前已被成功拦截。撒马利亚逮捕，在拉马拉市中心，2名恐怖组织成员被捕。情报显示，他们正计划发动袭击，其中1人携带手枪，但在使用前即被制服。此案与其上周被捕的同伙有关联。提比里亚工业区火灾，提比里亚地区工业园一处仓库发生大火，火灾摧毁仓库并威胁邻近工厂和活动大厅，大规模消防行动控制了局势。以内部政治与民调，前总理贝内特组建的新党在尚未公布候选名单和成员的情况下，仅作为替代选择便已获得第2高支持率。他表示希望与利伯曼以及刚刚退休的埃森科特结盟。民调结果显示，如果3方联合参选，有可能赢得多数席位，届时贝内特将出任总理。与此同时，总理内塔尼亚胡计划在2026年3月举行选举。右翼第14频道民调显示，利库德党34席领先，马里夫仅20席，贝内特党在14频道为16席，在马里夫则升至21席，沙斯党分别为11席和8席，民主党均为10席。以色列是我们的家园党8席对10席，未来党8席对9席，统一妥拉犹太教党8席对7席，犹太力量党7席对8席，哈什达塔阿勒党与拉阿姆党均为5席，宗教犹太复国主义党4席未变。蓝白党在14频道有4席，但在马里夫中跌破门槛。同时，马里夫新增新埃森科特党8席，新亨德尔党5席。第14频道民调被认为更可靠，因为沙斯党和统一妥拉犹太教党选民稳定。马里夫显示其席位减少被视为不现实，两者差异约10席，流向利库德或贝内特及其潜在盟友，而甘茨和蓝白党在所有民调中均陷入困境。游泳警告，以色列夏季每天都有1至3起溺水事件。21日，基内列湖1人死亡，海中1人死亡，2人重伤获救，请务必采取安全措施，在有救生员的区域游泳。妥拉经文看哪，摩西对以色列人说，今日我把祝福与咒诅摆在你们面前，祝福来自遵行上帝的诫命，咒诅来自违背命令。这些将在进入圣地后于基利新山和以巴路山宣读。基利新山和以巴路山位于撒玛利亚事件及今天的那不鲁斯两侧。总结，内塔尼亚胡批准攻打加沙城并获川普支持。卡茨警告哈马斯将付出代价，以军击退哈马斯伏击，消灭多名恐怖分子。伊朗军演关闭空域并遭大规模网络攻击。美将萨德转移至以，并提议在黎南建经济区。贝内特新党崛起，或与盟友挑战内塔尼亚胡。感谢您的收看，请持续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将实时连接世界与以色列。再见。